初冬的上午，草地上的草都变成黄色了。今天是一个非常好的天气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过两天就是感恩节了，然后今天我准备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然后一个10年前对 Rebecca 的一个承诺，我们今天要去完成一下。到底是什么承诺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2012年的夏天，刚刚大学毕业的我，在参加一个关爱过的夏令营中认识了你。缘分真的是个神奇的东西，短短两周我们就相爱了。夏令营结束后，你飞回了美国，于是我们开始了第一次长达4个月的异地恋。4个月后，人生当中的第一次出国，来美国看你和你的家人。相聚的时光总是那么短暂，1个月后我们又要分开了。分开的前几天，我们找了你的妹妹，帮我们照了一组相片。照相结束时，我对你许下了一个愿望，10年后我们再带着我们的孩子来相同的地方再照一组照片。经历了漫长的等待和磨合，2013年的冬天，在感恩节的这一天，我们终于订婚了。2014年的夏天，我们在美国举办了婚礼。结婚后的8年，生活没有大富大贵，但过得平淡而幸福。婚后的生活不总是一帆风顺，但无论我们处在什么样的光景，只要我们有彼此，我们就抓住了最美好的小幸福。我们不敢怠慢了时光，尽可能地过好每一天。雅安微微成成的到来，辛苦的同时，也带给我们前所未有的幸福。时光如梭，转眼间来到了和你相识的第10个年头，恰好我们又搬到了美国，回到了原来的地方，是时候带着孩子去实现当初的小愿望了。妹妹他们已经来了。Sadie， give Aunt Lily a hug。咦，我们之前在这地方照过相，它这个城市挺漂亮的，你看一下，很小的一个城市。这是一个好像是一个 theater， 有咖啡馆之类的。10年前，在这个门口照的相。我们要在这儿照一张相，这是我们10年前照相的地方。
好了，第一个地点我们照完了，照的应该挺成功的吧？对，照的好看。我们准备去第二个地点，赶快照完相，我们就准备找姥姥姥爷一起吃饭喽。好了，我们到我们十年前照相的地方了，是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公园儿，爱一亿的小城。你不熄火吗？不熄。咦，小城城捡到一个非常漂亮的叶子给妈妈。Let's go。我们之前就在这坐着，往那边。怎么了？小心别掉下去了啊 ！Be careful, guys. Wait. 我们要在这相同的地方照相。Grayson, come here. That's really pretty. 什么意思？嗯，没有想到。OK， 现在我们准备在这条路上照一张。OK, let's go.